华视在地新闻继续要来讲这个工程内底，除了鲁鲁提，除了海拱手之外，这个沙坑是另外一个囡仔真爱耍的所在。也毋过，美国纽约大学的研究讲，这个沙坑就亲像一大块无消毒的游泳池，真会来生细菌。医生是来建议着家长，只要囡仔一离开这个沙坑，都要马上带囡仔去洗手。囡仔生个叽叽叫，大人嘛笑嗨嗨。假日是大人囡仔充电的日子，当然嘛生只够开嘞。囡仔甲鞋啊脱落，伫山坑内底走来走去，看起来真安全，但是就惊讲唔来伊哩耍尔。看会不会有那种宠物啊、野生动物什么会在上面大小便，所以其实要让小朋友玩沙，我们也是会有担心这一块。结束之后一定要洗手，一定要用肥皂。纽约大学的朗格尼医学中心研究说，山坑就亲像无消毒的游泳池，尤其是山下淡湿，是细菌生长理想的所在。台湾的小儿科医师建议说，只要是离开山坑，就马上要洗手。啊，无那是入目睭的时阵，山下走入去，就可能会造成跟感冒发炎的情形。沙坑是比较潮湿的，哦，那么它可能会比较容易滋生细菌。那另外呢，有几个地方比较容易感染，一个是眼睛、嘴巴、鼻子，这个地方都是属于黏膜的地方，脏的东西跑进去，那当然细菌就从那边就会跑进去我们身体内，会造成感染。医师嘛提醒讲，皮肤顶管若是有空嘴，上好是莫去山坑耍。落雨天了后，山坑至少要让日头晒两天，较安全。